哎，大家好，今天的路由器的视频教程给大家做一下。这个是我个人对硬路由以及软路由的个人解析。现在呢，先给大家说一下如何区分这个路由器。对于我个人来说，路由器没有软硬之分，因为当初在早期刚开始有路由器这个东西的时候呢，它呢就是一台电脑组成的，它就是现在大家所使用的这种所谓的软路由。到了后期呢，为了方便才用工控板做了这些所谓的硬路由而已。我个人是这样区分路由器的，一种叫做不可方便编程和扩展的路由器，这种呢叫做硬路由，相反的其他的都是软路由。而实用性呢，硬路由器呢比较简单，但是价格昂贵，不方便呢在软件跟硬件方面做扩展。而软路由器就不一样了，非常的便宜，而且在软件跟硬件方面能够得到非常好的扩展。例如说增加 WiFi 的收发功率，例如说增加这个路由器的其他扩展性能，用作硬盘的储存啊，增加打印机接口等等等等。现在的软路由已经能做到这些了。而那个路由器的工作原理呢，就是它的芯片来决定的。因为路由器嘛，它主要的工作就是数据包的转发，而这个数据包的转发呢，都是交由 CPU 来完成以及内存。因此呢，这个路由器的 CPU 以及内存的频率，很大的程度上就决定这一款路由器的性能了。这些东西很多人都不懂，老是懵懵懂懂的，买东西就选那些贵的，又不知道到底好不好。那么您看完这期教程呢，我想你就会有个比较直观的了解了。现在说说这个路由器的 CPU。 对于硬件路由器来说呢，咱们的基本上都是使用了贴片式的那种 CPU， 也就是说把 CPU 直接打进那个主板上面的那一种。大多数基本上我没见过反正是可以拔插的那种。那种硬路由呢，怎么说，制作比较简单，有一台机器能够把芯片打上去就好。但是对于软路由来说，可玩性就太高了。在早期的这个 ROS 啊，跟这些所谓的爱快啊、维盟这种，他们做了这些软路由呢，平平常常的一个一点几 G 的这种 CPU 都能带好几百台机器。大家看这个图片上的这个表，这个是大概2017年左右一个网友，不知道哪里来的网友，反正他曾经发了一个大概的测试。这个测试呢是基于爱快路由器的，当时的网速是20兆还是100兆这样吧。这个呢比较不怎么全面，但是能够让大家直观的了解这个软路由的这种性能。这个是爱快上面的这个 CPU 测试的结果。而呢，对于 ROS 来说，它有可能做到双倍的效果，因为 ROS 呢是基于路由器底层编写的一个软路由系统，它的软路由系统对于数据转发来说是效率最高的。大家接触了很多 ROS， 从早期的几百赫兹的那种，也就是几百兆的那种 CPU 都有了，到了后面一点几 G 的就能看到。正常情况下 CPU 没有跑过这个50%-70%的，就是占用率很低的，因为 ROS 呢对 CPU 的优化非常非常非常的好。而 CPU 呢，在早期呢，对于这个路由器来说非常的重要，因为当时的那个制作工艺啊，
各方面嘛，受各方面条件因素的影响。当时的 CPU 比较差，而现在呢，CPU 这个东西对于路由器来说，真的我个人感觉没那么重要了。无论是软路由或者硬路由，因为它们的配置都非常非常非常的高。那简单的 K3 路由器来说，都带的是双核的 CPU 了，已经有1.4G 还是1.5G，这样已经完全的能够跑。CPU 这个呢，因为怎么说，太简单啊，它制作工艺复杂，但是对于我们的路由器来说，不是太重要。所以呢，在这里就简单的概括一下，给大家说说就好。软路由跟硬路由呢，差别呢就在于，硬路由呢低频率、低功耗，而软路由呢又稍微比那个硬路由呢功耗要稍高，频率又稍高一点，功耗又稍高一点而已，但是效率也同样的得到很大的提升。下面说说这个关于路由器的 WiFi 篇啊，这个 WiFi 啊，很多人都不了解的一些知识，在路由器上面，大家所有人买的这个硬路由、硬件路由器啊，所谓的硬件路由器，他们的功率，全部全世界的家庭版的这个路由器，他们不得超过100毫瓦的，也就是20 dBm。在2.4赫兹的这个频段，而日本呢也跟我们中国一样，也是100毫瓦的。在欧美一些国家地区呢，就是50毫瓦，直接减半。我们中国是100，欧美特别是美国就是50毫瓦的。而那些所谓的商用 WiFi 呢，他们的功率能够达到500瓦或者1000瓦、2000瓦，大的那种呢能达到50000瓦或者5万毫瓦以上吧，因为呢这些东西都是定制的。为什么经常，在上一个视频我也说了，要让大家注意这个毫瓦这个事情。一个路由器的那个收发的那个信号的强度，主要归功于这个毫瓦，主要归功于这个功放，归功于这个发射的功率。如果你发射功率都不行，那怎么来谈得上这个，发射的那个宽广度呢？这是无稽之谈。越高功率就证明它能发射越远，这是肯定的。虽然说现在已经出了 5G 了，但是您想想看，那个 5G 它的发射功率跟这些能一样吗？对不对？对于 WiFi 这个东西呢，还有大家不理解的是什么呢？就是关于这个家庭路由器啊，基本上我们的芯片都很多情况下都超过100毫瓦了，但是因为这个政策的限制，都限定在使用100毫瓦以内，这是软件限制的哦，大家要记得这一点。很多情况下是可以通过刷新路由器系统来达到提升这个 WiFi 的信号的这个效果啊。大家要记得这一点，而那些所谓的 U boot 啊、超强的大功率啊这些，或者一些山寨的这些 WiFi 的路由器啊，就是通过这个简单的刷新路由器系统，就提升了好多好多好多倍的这个 WiFi 的这个信号强度。我用的这一个三格天线，就是上的这些所谓的 U boot 以后，用那些高功率的WiFi 的这种芯片呢，这种功放的话呢，我都测试过好那个1公里左右的那个信号强度，因为当年穷嘛，只能趁朋友家了网，让他在家里面把那个网络发射出来，我在这边住的时候能够接收得到。关于 WiFi 呢，这个呢，主要大家注意的是发射功率。还有呢，就是大家所要了解的，能在市面上买到的路由器，因为它全部都已经设置了
这个发射功率是100毫瓦，所以呢，大家无论买的是200块钱的还是2000块钱的，基本上他们的那个 WiFi 的强度以及信号的强度不会差太远，明白吗？大家如果要有购置路由器的时候，一定要记得这一点啊。如果呢，您能买到一款那个信号强度特别强的，那肯定就不是这个100毫瓦的了，肯定是一些七七八八的东西，大家要注意一下。关于路由器呢，这个网卡方面呢，硬件路由器因为大家都没得选择，而且网卡呢都是嵌入在主板上面的，特别是这些网口，我们大家都没得换的，所以呢，在硬件路由器上面，这个网卡就没什么可说的。只是大家购买路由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那个网卡呢，一定要是100兆的，或者是1000兆，或者1万兆的。但是对于软件路由器呢，软路由来说呢，网卡很重要，非常重要。网卡直接决定了您的路由器的性能，因为这个毕竟软路由是一种怎么说，基于软件层面的路由器。它不是通常意义上大家买的那种硬件路由器，因为厂商已经规定好了。那么对于系统支持方面，这个网卡就变得尤为的重要。大家如果要购置软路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型号。在这里呢，我向大家建议，这个英特尔或者三抗这种大品牌的厂家出的这种网卡，为什么呢？这些网卡呢，在国内外用的比较多，信号啊、质量啊，各方面都是最好的，特别是稳定性。特别拿英特尔的网卡来说，我早在大概10年前吧，买过的英特尔的网卡，当时是进口的二手货，大概都要将近200块钱。10年前。大家想想看，当时我玩路由器的时候，那个时候弄的好像是 ROS 吧，如果我记得没错，应该是 ROS 还是雷蒙这些的，反正那个时候也是瞎折腾嘛。当时是开网吧的，当时呢搞搞无盘啊，搞搞这些软路由啊，就是因为那工作所需。这个万兆网卡呢，我就没玩过，是真的，我只知道它怎么说。多数的万兆网卡好多都要接专用的接口，我也没那个需求去玩这个万兆网卡。现在呢，市面上很多的万兆网卡对于咱们普通的人来说也是瞎扯淡的东西，因为咱们都用不到那个速率，用不到那个速度。一般来说，您能用得到万兆网卡的人也没必要来听我的这个视频了。如果您真的有那个需要来玩万兆网卡的话，有不懂的东西，您也可以咨询一下我。我只对这个万兆网卡的这个硬件比较熟，但是这个软件层面呢，怎么说没具体的这个研究过。因为我本身是做 IT 这个行业的，就是这种所谓的电脑组装啊，反正是最底层嘛，经常会有意或者无意的都要被迫的接触这些东西。对于网卡呢，我就提议大家尽量买这个进口的，特别是服务器拆下来那些所谓的洋垃圾，毕竟价格比较便宜嘛。选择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尽量选择那些好的牌子就行。对于网卡呢，还有一个叫做无线网卡，这些呢，我就不建议大家在软路由器上面去做过多的折腾。因为软路由再怎么说，它就所有的软路由，我就没见过几个是对这个无线网卡支持的够好的。即使支持的够好，无线网卡的那个价格也让一般的人承受不起。有买无线网卡的钱，大家何必要买无线网卡呢？直接买一个那种所谓的 AP 来做那个收发，不就很好吗？对不对？何必要限制在这个无线网卡上面呢？如果您硬要折腾这个无线网卡呢，也尽量大家建议大家买那些好的那些进口洋垃圾，然后呢再配上功率比较强的那种
争议比较高的那些天线，例如三格呀，例如说一些那种定向天线，像那个叫什么来着？那种零叫什么我都忘了，那个太多年没弄了。反正就是那些在一些网购网那些网购的网站上面，大家都能收到路由器天线吧。尽量选择高争议的啊，既然您已经买了网卡的话，尽量超过20 dBi 的那种。好了，关于网卡这里就不做再做过多的解释了。现在说说给它这个路由器上面大家常遇到的这个内存的问题。印度油上面多用这种 Flash 啊、DRAM 的这种啊，这种 DRAM 的很多早期都是老的那些内存条的那种芯片来制作的。它们一般都是4兆、8兆、16兆、32兆、64兆等等，在那个印度油器上面。而大家用的那种所谓的软路由呢，都是现在能接触到的都是台式机的，SD 啊、DDR1、2、3啊这种啊，或者现在新出了 DDR4 内存啊。这个内存呢，印度油跟软路由基本上不一样啊，但是呢，那个速度怎么说，软路由远远的这个效果呢，都优于这个印度油。特别是关于这个储存一块，软路由随便折腾，但是硬路由呢，如果您没有良好的那个，怎么说，手工的话，尽量别弄，尽量不要想着去改。在路由器当中呢，容量越大，频率越高是最好的。但是在软路由当中呢，也是一样的适用，特别是台式机那些高频率内存。对于这个路由器来说，非常非常的重要。在这里已经跟你大家说了这个路由器的内存种类了。现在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软路由使用这个内存的方面的一些知识。在一般情况下的软路由呢，一般有个1到2G 的内存给它，其实是完完全全应该足够了。但是如果大家以后想使用科学上网啊等等的一些东西呢，尽量选择大一点的内存。如果大家要弄软路由的话啊，尽量超过4G 或者8G 以上。但是不过最近我弄了一下这个 OpenWRT 的这个类的系统，我发觉好像只能识别到6G 左右的这个系统内存，我不知道它什么情况啊。大家如果玩软路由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下啊。说内存呢，还有一点呢，要告诉大家的是呢，内存呐，特别在硬路由上面，只要够用都是 OK 的。如果大家不拿硬路由来刷软路由系统来做改装的话，其实它集成的那个内存是最好的。大家没事别折腾那个拿硬件路由器来改装，记得啊。关于主板，无论是路由器的主板还是电脑的主板，大家一定要知道一点：所有主板都是出厂前经过抗老化处理，还有很多的严格测试。其实大家购买的这个路由器呢，好坏的质量，其实都是看个人运气。一般情况下，您很难买到烂货，明白吗？所以既然大家能买到这个路由器的，已经能正常使用了，基本上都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在这里我不做过多的讲解，因为主板只是一个承载这些附件的一个东西而已。对于软路由呢，就稍微有的说一点，因为呢它比较如果你想要得到良好的扩展呢，就稍微有的选一下。但是一般选来选去还就是那样，没什么太多选择，都是根据 CPU 啊或者你想实现的功能来的。但是我个人建议，如果您真的要做软路由，没必要的情况下，基本上不要搞什么，太麻烦了。主板越简单越好，越简单越好，内存条就差一条那种。在这里呢，还有要说的是，主板这个东西啊，其实您也可以自己做，
明白吗？如果您有很好的那种手工，有很好的这种基础知识，都可以自己做的。主板的制作原理，大家如果如果以前搞过或者听过了，都知道，其实是拿一些板子经过药水来那个防那个晒过以后，就出现那个线路的。在这一块呢，我这个人嘴巴比较笨，不知道怎么说。主板这东西，这么跟您说吧，其实做起来没那么复杂，但是安装起来，把这元器件放进去，那就有一点麻烦了。好了，不多说这个主板了，说到后面我会变神经病的，因为我这人嘴巴比较笨啊。现在呢，要给大家说的是这个路由器的系统。在这个视频的左边呢，是大家能接触到的这些路由器系统。iOS 这个现在我个人感觉嘛，全世界唯一最好的这个软路由系统，因为它的东西都是基于这个底层的，直接它对硬件的支持是最好的。然后呢，再就到这 OpenWRT，跟其他的一些所谓的软路由，在咱们国内的做得比较好的就是深圳的维盟啊、爱快啊、海蜘蛛这一类的，其他的什么安讯智跟高格这一种，我就不怎么看好，都是最近才出了一些小公司，也不能说小了，只是我个人感觉好像没那么厉害嘛，他们的东西也是比较新而已。对于这个路由器的系统呢，大家比较熟知的就是 iOS 啊、OpenWRT 啊，或者 Lade 啊。或者这些梅林啊什么一类的，其实呢，它们的每个功用其实都不一样的。我在这里可以跟大家说一下，例如说这个 iOS，它因为太过于复杂，所以它的它太过于复杂，但是它实用性很强，但是很多人都不怎么会用。但是呢，它的可扩展对于现在的想科学上网的人来说，那就太麻烦了。还有啊，在这个路由器上面安装这个，这种硬盘呐、打印机啊什么的，它呢都不是那么的方便。我个人感觉，一般情况下，大家如果不是有那个必要的话，尽量别用这个 iOS。iOS 我个人感觉它最好用的地方，第一个就是多播，例如说多播。第二呢是做流控那一块的线束啊，或者走策略路由这一种，它都是非常非常的高效率，在系统占用方面，它也是超级超级超级的效率高。但是呢，就是因为使用不方便。不过大家如果稍微懂一点电脑的，有电脑的那个基础知识的话，可以下载这个 iOS 的那种一键脚本。那种一键脚本呢，有直接生成这些所谓的这种功能的那种命令，大家只要把命令生成，然后复制粘贴到 iOS 路由器上面，就能实现那些功能了。不过也比一般的大家现在所能熟知的这种类的系统啊，要麻烦了，或者这种梅林系统要麻烦，还有大家熟知的 iQuery 也比 iQuery 要麻烦。iQuery 跟维盟这种都是直接你在路由器的那个 Verb 界面上直接设置一下就好，但是 iOS 不是，就是因为它麻烦啊，所以我个人感觉它的高效有高效的好，高效也有不高也有那个高效的麻烦嘛，太高效了，你搞得那么麻烦，很少人用了，所以呢，造成它的很多可扩展性呢，很少人在上面搞。而现在近几年出的这个 OpenWRT，跟它的那个子项目就是那个 LED 那个类的系统嘛，又合并成了一块。这个 OpenWRT 呢，现在出的这个软路由的那个插件，现在已经有将近好像有3000个左右了。他们呢，对于系统扩展这一块是做的，我个人感觉是最好的。而且是最方便的，大家能够想到路由器能用的系统，基本上上面都有。在系统上面呢，如果大家不是想要多播的话，
不是想要多播或者做策略路由了以后，的情况下，或者大家的那个硬件不是吃得那么紧呢？我个人推荐大家用这种 OpenWRT 的这种系统，因为呢，它的可扩展性跟简易性是最好的。而所谓的那个，有一个酷秀论坛出的那个类的系统呢，大家用的时候一定要留心啊，这是我给大家建议，因为我发觉那个酷秀论坛出的那个类的系统，好像好多东西没有公开代码的，它在那个它的那个类的系统里面放了什么东西，我真的不知道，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一点点啊，只是让大家小心一点点。为什么让大家小心呢？因为我曾经在一些路由器的这个软件，软路由上面见过一些很奇葩的功能，例如说，在一些路由器上面能够探测到 QQ 号码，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吗？能够探测到 QQ 号码，例如说高格这个软路由系统就有这个功能，其他的这些系统呢，大家自己看着办啊，我是这样跟大家说的，但有一些东西我不知道怎么说，我这人就是嘴巴有点笨，虽然我玩这个东西玩了十几年，但是我嘴巴笨，这个不知道怎么表达。反正大家使用那个酷秀论坛的类的固件的时候，大家自己要稍微注意一下。在这些软路由系统里面呢，不得不说的有一个叫做 U-Boot。这个我之所以把它划为这个软路由系统呢，是因为我个人感觉它是一个很另类的这个系统。它呢，最好的两个方面就是第一做发射，第二做那个接收。使用 U-Boot 这个系统以后呢，能够把整台软路由的那个性能完全发挥出来，就是在于收发方面。最主要的就是那个 WiFi 信号强度，大家如果要做那个信号覆盖啊，一类的，尽量推荐大家用 U-Boot，但是 U-Boot 上面没有这些所谓的插件啊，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呢？因为 U-Boot 是什么公司开发的我忘了，它这个我记得好像就是做一个发射，做一个那个接收嘛，它可以一个发射，多点接收，反正它这个就是我嘴巴笨啊，我不知道怎么说，它这个就是专门用来做收发的，它也可以用作一路由器系统，就是分配 IP 地址啊等等等等，但是它做收发的效果是最好的，它能把大家那个路由器上面的那个功放的芯片那些给榨干，像我早年间用那个。三个天线搞1公里的那个无线收发的时候，就是用了这个 U-Boot，和用其他的那些系统呢，真的达不到这个效果。因为特别是当年我用了这个740的这个 TP-Link 的这个路由器，当年还没弄之前呢，就是刷 TP-Link 的那个固件，就是一直用了 TP-Link 原版的，接了那个天线都没什么效果，因为这个路由器已经限制了这个100毫瓦。100毫瓦以下，后来改完内存，刷了这个 U-Boot 以后，那个效果真的远超大家的想象。大家如果想更多的了解这个 U-Boot 的话呢，大家可以自行啊百度、谷歌一点，这样了解一下这个知识。在这里呢，我因为我嘴笨，我就不给大家推荐了啊。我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个简单总结吧。如果大家要多播做流控、做键速呢，用 ROS；想要科学上网呢，只能用 OpenWRT，这一类的用作扩展啊。大家是如果想做网络覆盖的，要用 U-Boot。在这里呢，再说一下这个无线路由器跟 AP 的那个区别。无线路由器呢，简单来说就是一个 ARP。它是集合了这个路由功能和交换机的功能，支持有线跟无线组成一个织网，而这个无线 AP 呢，相当于一个无线的交换机，只是用作这个接收，或不能说接收，只能用作说收发吧。
它能做桥接或者接在这个有线的交换机或者路由器上面做一个收发，它不执行这个 IP 的分配，明白没？大家经常玩路由器的时候会碰到，经常有人说什么什么 AP 啊，如果不懂的话，大家就看看我说的这个东西，好吗？而 U-boot 呢，就等 U-boot 呢就等同于发射机或者接收机。U-boot 呢，如果您作为这个接收机的话，就直接是一个 AP 的，明白吗？它的效果是最好的。在说了这些有的没的这些知识之后呢，给大家说一下这些 K3 路由器以及这个 RTAC88U 的这个路由器的一种硬路由的一些简单对比。这 K3 呢就是平民机的，大家能在一些网站上面两三百就能买到了，而这个 AC88U 呢，大家可以自行的搜索这些网站就能知道了，价格一个天一个地。但是呢，大家看他们里面的这些材料，除了板子跟天线以外，基本上都差不多，唯独的是这个 AC88U 的这个 5G 的这个发射呢是2100，好像是60多兆吧，比 K3 的稍微就多那么个几十兆而已，其他呢都是差不多的。 K3 呢我已经见过有人跑过800兆了，这个 AC88U 其实因为它也是千兆网口，其实它呢也能跑的都差不多。大家听完我前面说的那些，对这些硬路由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会发觉这个 BCN4709C 这个就是咱们的 K3 以及这个 88U 的这个芯片了。而这个 K3 的那个天线呢是4x4的8根天线，8根小天线啊。这个而那个 AC88U 呢几根我忘了，反正都差不多了。在前面我已经说到了这个路由器的那个功放，这个 K3 也好 AC88U 也罢，大家呢其实的这个信号的强度都是一样的，但是价钱差了很多，大家以后买路由器的时候一定要避免入这样的坑，大家记得吧，因为他们的芯片都一样，而且大家又限制了这个100毫瓦的这个功率，效果能差多少呢？大家明白没？这个呢，就是我对于大家这个购买路由器的时候一种，对于硬件路由器上方面嘛，一个简单的比较。我嘴笨啊，不知道怎么跟大家这个详细的说明。现在已经是2019年3月26号的凌晨将近3点钟了，我录视频已经录了好几个小时，就是一直不知道怎么阐述才能让大家明白这个购买路由器或者识别路由器的性能方面的这些知识。我一直想，然后脑子一直不够用，所以我就做了这个 PPT 出来。然后呢，对路由器的改装呢，我的个人建议呢是，除了 WiFi 以外，全是瞎扯淡。基本上对于硬路由，基本上大家不需要改也改不了，唯独能改的就是那个内存。如果大家没必要，千万别去折腾这些东西。但是如果你的那个路由器呢，能够刷一些 U-boot 系统，如果你以后想做收发的话，可以弄一下啊。或者呢，您想那个家里面路由器性能好的话呢，可以改装一下天线，买一根那个特氟龙的这些天线嘛，那种线嘛，然后加一个那个 SNA 口的这种头，然后自己改装一下，做一下那些天线。但是既然改了，尽量买好一点的天线，别买那种3dBi、5dBi 那种3-5块钱的，要买就买那些起码15dBi 以上的，无论是定向也好，全向的也好。不过你在家里面用，尽量用那个全向天线，因为关于天线收发呢，全向跟定向差别很多的。全向天线呢，就是
发射的时候是一个球体或者说一个椭圆形，而定向呢就是射的一道光，就是一条直线，大家要记得这一点啊。全向是射直线，这个定向呢是一个球体。还有呢，在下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K3 的跑那个的图，这个是一个某网友我看过他跑到的那个 K3 的这个测速效果，一个平常普通的三两百块钱东西能跑到800多兆的这个网速已经很厉害了。其实大家在很多时候没必要去购买那些1000或者2000或者3000、5000的那种所谓的印度油漆，真的没必要去弄，因为他们的无论是硬件方面还是这个软件方面都强不到哪里去，跟那种几百块钱真心的差不多。硬要强呢，拿那个 WiFi 来说，大家都限制了100毫瓦，你能强到哪里去？你告诉我。而关于硬件，无外乎就是那个 CPU 高一点呢、然后内存高一点，但是再怎么高，这个路由器的性能就这样，你能跑到哪里？大家家里面的宽带，无论是100兆、200兆、300兆、500兆，也是或者1000兆的，能差到哪里去呢？唯一能差别的就是那个延迟而已，就那么一点点延迟，0.00000几的那种延迟，有什么意义吗？对不对？所以在这里说，尽量不建议大家购买那些贵族路由器。对于我个人感觉来说，那些所谓的土豪路由器都是凯子寄来的，花了钱而且没什么鸟用。还有我、对于前面的路由器改装还有一点我没跟大家说的，就是这个路由器啊，大家如果要改装了，一定要记得改好之后一定要测试那个通断啊，特别就是接那个线的时候，那个路由器的那个天线，如果改装不好的话，那个没有天线接住会烧功放的，大家明白没？一定会烧功放。还有就是这个关于这个功率放大器，一般情况下我都不建议大家购买啊，因为这个对于硬路由改装呢，既然你已经改了这个路由器的，这个还想得到更好的那个增益的话，您再花好多钱，200-300块钱来买这个功率放大器，真的没什么必要，除非你真的是在山里面没有网络，又要想要达到那个5-6公里，还能连上 WiFi 的话，实在没办法才去弄这个东西，做信号覆盖啊，才搞这种所谓的功率放大器。大家看那个，现在大家都有手机了嘛，对于大家都有了手机以后呢，大家很多人会想到，这个发射端那么强，那么我们的手机接 WiFi 接不了，你发射端强的，我的接收端弱，能不能那个用呢？这个呢，我就推荐大家看一下你自己的手机。大家用的手机的发射的信号塔的强度都是很高的，但是我们的手机的客户端那个为什么那么差，还能接受到那么好的这个3G 或者 4G 的信号呢？大家参照这个手机的这个 3G 跟 4G 网络就行。对于 WiFi 呢，我在这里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发射端够强就好，没必要接收端那么强，大家明白没？大家OK 了，这个关于这个 WiFi 的这个还有这个天线这种东西，我说了太多，好像不怎么好。如果大家不懂这个方面的知识呢，可以加我的电报群，然后聊我吧，我会慢慢的收集这些知识，然后呢，给大家统一的这个回复，然后再做一下教程，好吧？下面呢，这张图是给大家的一个。入坑指南，这张图是关于软路由的。大家很多人在购买软路由的时候经常不懂得怎么购买。在这里呢给大家列出了这个图，这个图也是我在网上找的。这个图呢里面的所有的这些芯片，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基本上都是类似于这种 CPU 这里面的所有 CPU 都是那些所谓的那些笔记本出来的这种 CPU， 全是低功耗的。
在这里呢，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如果大家要玩，可以尽量考虑自己组装，那种台式机的 CPU， 因为台式机的 CPU 呢频率比较高，价格其实也便宜。大家如果不是考虑功耗的情况下，尽量用台式机的。这些呢，都这些这张图上面标的这些所谓的 CPU 呢，全是拆机的多，90%以上。例如说这种所谓的 D525 的那种机器，还有最1900的这种，基本上都是拆机来的，都是一些银行的那种淘汰产品。CPU 不会坏，但是为了节约成本，很多商家都是拿的那种，二手的那些主板，或者是阉割过的一些板子来配的。大家在购买这些路由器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小心一点啊！如果大家没那个必要的话，一定要尽量还是自己装吧，自己组装那种台式机的。在这里呢，还有一个大家比较容易入的坑呢，就是这个虚拟化，什么虚拟化支持啊、定向虚拟化以及这个 AES 指令机啊，很多在卖路由器的商家，特别是淘宝商家呢，会跟大家推荐呢用路由器，因为路由器性能过剩嘛，推荐大家用路由器来做那种虚拟机啊，然后在一个虚拟机上面安装多个路由器系统，什么 ROS 啊、LAD 啊或者 iQUI 啊一类的。在这里呢，我是极度的反对大家。为什么呢？如果大家有买那个做虚拟机的钱，其实大家可以买两台路由器的，明白没？为什么呢？这样说呢，如果您用那个低功耗、那些低频的便宜的路由器，例如说这种 N4200 这种来说，它的功耗只有6瓦，这种路由器很便宜的，那么您呢跑不起那个虚拟机，明白没？您呢安装那个所谓的这个虚拟机系统，你也装不了多少那个虚拟机，明白吧？即使能装起来，效果也很差。特别还有那种 N2700 这种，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再怎么说，您装了虚拟机，再装了这些虚拟机，在虚拟机的里面装那些软路由，跑起来其实是，再怎么说也要经过转发嘛。所谓的直不直通啊，虚不虚拟化，其实那些就瞎扯淡的东西。你有那些钱买那些高级路由器，像那种1315或者 i7 的，你有那种钱的话，其实完完全全可以买两台这种便宜的路由器做了。这样直接通不是很好吗？一个坏掉还可以用另一个，对不对？或者您直接组装台式机，用那些台式机的 CPU、台式机的网卡，绝对那种性能要远超这些所谓的人家组装好的这些东西。当然了，这些人家组装好的这些低频率的 CPU 呢，这些软路由呢也有人家的好处，因为它低频嘛，毕竟它的那个功耗低啊，对不对？它功耗低又省电呢、啊。但是功耗这东西其实能用到多少电，大家想想。还有关于这个风扇，很多人说购买了软路由器的风扇很吵很吵很吵，其实大家自己都可以自己 DIY 嘛，不爽的话自己上那个那些电商网站随便买个10-20块钱的那种静音风扇就很好了，对不对？大家没必要太瞎折腾。路由器，关于路由器方面，我给大家的总结就是，频率高的就是好的。关于无线网卡呢，就是路由器只要能支持都是好东西。如果大家要购买的话，就要购买那些大牌的，特别是国外的，宁愿买洋垃圾也别买那些国产的山寨货。而关于那些其他的 WiFi 啊，我建议大家如果真的要做软路由，如果想要得到良好的效果如果你的那个软路由系统又支持无线的话，那么大家一定要买台式机的那些网卡，那种很高功率的。但是如果大家买了网卡以后，别接那些3dBi、5dBi 的，尽量用那种高正义的120的那种那种呢就效果很好了。关于辐射的话，我给大家的建议，
就是大家拿那个家庭的微波炉来对比这个路由器就知道了。这个路由器其实再怎么说辐射都是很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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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还有呢，在视频的最后给大家看一下这种所谓的这种坑，什么1900啊、3215U 啊这种。其实大家看到这些图呢，大家都知道，我也是在网上找的。这些所谓的这些网友做出来的这些图，很多都是一些商家为了他不是收了很多的那些笔记本的那些东西嘛，配件卖不出去，想着拿来改装做软路，然后让大家购买这些东西。所谓的测评呢，很多人做测评呢都是为了销售的。大家记得这一点，买路由器这些东西，多留一个心嘛，或者做 NAS 的时候。很多情况下，大家做虚拟机、做 NAS 啊这些东西，其实没那个必要的。我们家庭里面如果真有那个必要的话，我们都可以直接用台式机来做，直接装那个 Windows 系统或者 Linux 系统，效果呢都远比这些虚拟的东西要好。虚拟能做的东西，我们在这个 Windows 或 Linux 上面都能做的比它要好得多。干嘛要虚拟那个东西出来，浪费大家的时间呢？不过这些东西都是这些商家的一种营销策略嘛，让大家多折腾，爱折腾一下。对于本期的这个视频呢，我的说的实在太多了，我这个脑子怎么经常不够用？因为我比较笨嘛，我手工折腾的，玩的比较多，虽然说玩了十几年，但是一面对这个显示器这个话筒，我都不知道怎么跟大家讲解。大家如果呢有软路由、硬路由，什么 NAS 啊、虚拟机这些不懂的东西吧，大家都加入我的电报群，跟我多聊一下吧。我嘴笨啊，不知道怎么跟大家说。视频呢做到这里已经3点多钟了，反正如果大家有不懂的，尽量加我的电报群，我会给大家尽量的帮助吧。在这里给大家道一声晚安了。